喜李婉如累计550枚如意，成为4大花魁之一。恭喜赵金宝累计500枚如意，成为4大花魁之一。恭喜夏小凤进阶10大名花之首。恭喜名花诚心获得80枚如意。小凤进阶了，宛如当花魁了，可我高兴不起来。1枚如意是50万，550枚金如意，子姐你快算算是多少？我只是没有收到如意，又没有30岁，为什么让我下负1楼啊？在顶楼没有吸金能力，位置肯定要腾出来。顶楼新人马上就上楼了，赶紧把徽章取下交出来。4大花魁都去负1楼了，应该没有传说那么吓人的。别闹了，走吧。恭喜所有进阶的女孩们！把名花之首小凤叫来，我带了几瓶上等的名酒。好的，这就去请。小凤成为名花之首的消息，不要让她妹妹同学知道，不然她妹妹在学校肯定被人欺负。跟小凤妹妹说的是，小凤是普通服务员职位。杨明董事长，小凤来了，这里是几位好哥哥，你现在是名花之首了，少不了他们的支持。我真是被小凤的歌声所吸引啊！哎，比我捧那几个歌手都唱好。杨董爱听，他教了我不少歌。是吗？其实我捧不少艺人的，那还说什么？小凤，赶紧敬大哥一杯。一杯哪里够啊？1瓶吧。听说小凤是出了名的酒量好啊。好酒要慢慢品，这么喝就尝不出啥味儿了。那就喝2瓶，肯定能尝出味儿吧。小凤，大哥跟你开玩笑呢。来，喝这1瓶，给这帮大男人们开个好头。这洋酒1瓶下去，人不得那啥了？是呀，我只能加冰喝。杨董，可不要打脸啊！女中豪杰。这名花只有2下的，喝这么多才倒下。小凤，你们敢灌小凤？呀，陆大少爷来了。谁动的手？是我，沈代。诚心，你真的要去负1楼吗？就留我和小凤在顶楼。你在顶楼辅助好小凤，我去负1楼帮婉如。这些你都拿着，这都什么呀？都是防身工具，有电棍、防毒面具、老鼠药之类的。我收楼了好久，负1楼那么危险，这些你应该用得上。难怪你把我叫到宿舍来。哎，子金啊，你这宿舍温度比金嗓子包间还舒服。你倒是会享受，这是我新装的华宁神机2代 Pro 出风口大，还能上下左右多个方向送风，开机一下就凉爽了。还有一键防直吹模式，吹起来肯定舒适。这么猛，那是不是很费电呀？你舍得开吗？不呀，这是1级能效超高能效值，开机就能省电。还有省电模式，用多少电手机都能看到。省电同时硬件配置可都是拉满的，动力没话说，用起来很稳定，不怕天太热宕机啥的。哇，子金，你真会挑，回头我也装一个。不好了，小凤在杨明那出事了，陆锦秋去闹事儿了啊！快走！小凤，陈星，你把小凤带去休息室。陆少以前是 idol 吧，在这演上英雄救美呢，带走吧。行，换个风格的嘛，这不是有10大名花吗？是你灌的小凤是吧？是我。怎么样？你们先玩，这人我先带走。杨总，就让陆家那小子把特效总带走，他出事我们也吃不了兜着走。还等什么？上！回家。小凤，陆少爷，弄出这么大动静，就想走？让开！都干什么呢？全部住手！是蒋林女士，她怎么来了？这可不好弄呢。杨董，怎么回事？陆锦秋，你还好吗？我找来了蒋林女士，你先约，蒋总会处理的。好。陆少出事儿，他爸那边不好交代。年轻人喜欢争强好胜，脾气大，杨董才不跟小辈计较呢，是吧？小凤，你好好养着身体，你的病我会想办法的。谢谢蒋总。陈信呢？他去负1楼找婉如了，我们谁劝都不行。花魁去负1楼是有身份的，
诚心去负一楼恐怕难了吧？负一楼我可是下去过的，那里时不时都有女孩哭，老吓人了。你快别说了，我已经害怕了，我还没有晋级成功呢，说不定到了30岁，在负一楼哭的就是我了。早知道就不上顶楼了。真心，我会在顶楼护好自己的。把顶楼那些公主病都改改，下负一楼就再也不是什么大演员了，把徽章都举下来啊！